好，第一场的抽签开始了啊，还是你来。4区4号，哎，位置应该可以。4区4号就在这里，走。颗粒开4杯，中药酒。香子岛3号，果山放一点啊。4杯饵料，3杯水。好，3大关斤，收下水。水飞丝，水母放一点点，盐粉放一点。他们说是个这样机位啊，说是最好的位置。我们来看是不是有这么好啊？我们前期还是搓颗粒，要是情况好，一直用颗粒这样；要是后期有口打不中啊，吃的不好，再用虾。哎呀，开钩了，终于看见口了，个头大。钓了10几分钟，发现这个鱼啊非常容易烂，容易起伏。我饵料现在加了一点水，改成软黏，要不然全部是接口也打不中，全部是撞线。前面的口太乱了，已经空了4、5枪。现在我钓劲，哎呀，我的妈呀！这个鱼多了也不是好事啊，造得很，又容易起伏，翻身就有口，但是又打不中，拼命的压。没钓好，这个地方不过30就是没钓好。好，第2场抽签，还是你来吧。178号，好，走。好，第2场我们是8号，8号上一场是倒数第2，9号垫底。我们看能不能稍微搞好一点啊。哎，窝子还剩了几个鱼啊，第2竿就中你了啊。别上那个。好，第3场我们抽了一个5区1号，这位置应该是不差，还是用青云剑5起的4.5米，1.5的乳线。哎，哦，一个接口跑了。前2场还说得过去，前2场是6分，第2场在垫底的位置拼了一个3分。我们看这一场搞得怎么样啊？哎呀，水得很，这个女。多开一个饵。我帮忙抬，我帮忙。哇，太对呀！哎呀，
43的43，这个位置还可以啊，做个1号位，基本上没有空气枪，几乎是零失误，掉了40几啊。我们看看最后一场能出个什么样的位置啊40几啊？对，好，刚刚第3场1分，3场总共是7分，看最后一场啊。好，最后一场，抽签。877号，哎呀，又到昨天那里去了，那个角落里，那是慢1期。我不想去了，走。看见的第一口啊！这一杆我们下钩是搓的虾，上钩是搓的颗粒。我们看它吃上钩是吃下钩啊，吃的下钩还是吃的虾？哦，68.8。好，兄弟们，成绩已经出来了啊，还可以，第5名。幸亏最后一场没放弃啊，最后一场做到垫底的位置，然后拼命的抽窝走平力，然后后期用虾饵收尾，还叼了个4分，可以了啊！报名费又回来了，还有赚的。好，回家。